你刚刚明明就好使用到底啊！啊，吹这么爽姐的，你这不打包专业哦？嘿，你也常常管我啦！哎，俺老公讲哦，俺以前还有你结婚摆酒啊，看俺故意吃饭嘛，嘿你哦。店家们可不像好人呢。来搬！哎呦我的妈！哦，早上开始，早上开始。你不一样，我给你倒了哎。你来张安看到矮，俺两张安是看到哎，你当兵干娘。